嗨，我是九月。最近天气有点冷，工作累了泡个澡，能很好的缓解疲劳，放松神经，还能帮助手脚冰凉的女孩子暖暖的入眠。今天分享一下怎么正确的泡澡。首先，水温40度的样子就可以了，50度的话，你连5分钟都坚持不了。泡澡的时候容易口渴，水果饮料可以备一点，一块毛巾，方便你吃东西或者是用手机时擦手。泡澡前一定要先淋浴，还可以用磨砂膏搓一下关节部位，有鸡皮、去背后痘、清洁控油很多种，用完滑溜溜的。今天泡澡我选的是泡泡浴吧，一边放水一边放在水下冲，泡泡就全打出来了，不会浪费。没有喝完的牛奶也可以倒进去，还有泡澡专用的干花瓣，便宜又好用。泡澡精油不要直接倒在水里哦，很浪费的。进去之前涂在身上，能更好的滋润皮肤。泡的时候可以调个2到30分钟的闹钟，因为太容易犯困了。泡完澡再去睡觉，绝对不会失眠。